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新一期的沉默故事。今天我们来说一个灵异故事。我的老家呀，在一个比较偏僻的小山村里边。在我小时候那个年代呢，除了附近的两个村子，很少会有外人来到我们村子里边。那年我六岁，这太阳啊暖洋洋的，母亲正在洗衣服，我呢就在这个水盆边上啊玩着水。有一个穿着破破烂烂的拄着拐杖的老人来到了我们家门外边，说是呢要讨口水喝。起初吧，母亲见着这是一个陌生人还挺警惕的呢，但是看到这是一个上了年纪的老人之后吧，也没有那么担心了。母亲叫我搬了个板凳给那老人家坐下，然后他自己进去给老人倒了一碗水，还拿了两个早上刚煎的糍粑。开始这老人吧还客气地推辞了两下，后来可能是真的饿极了，跟母亲道了声谢，就买了东西给吃了。或许是觉得母亲人好吧，那个老人呢说非要给我算算命。他说呀，他是自己是个算命先生，这命呢是免费给我看的。母亲一看这老人出于好意，也不好意思拒绝，那老人就把我叫到他的旁边，又是摸手又是摸头的。越看嘛，他这个脸色就越不对。看完了之后，他问母亲我的生辰八字。母亲一看他这么严肃，还以为这老人是要骗钱呢，就故意装得特别严肃了。当时母亲的态度就不怎么好了。那老人一看我母亲可能是误会了，连忙的就解释了，说呀，他给我算是分文不取，要母亲放心。那老人跟我母亲说，这孩子呀天生火焰太低，容易招惹不干净的东西，而且我算出他今年有个劫，搞不好这孩子可能就没了。你告诉我生辰八字，看看能不能让这孩子躲过去吧。母亲一听啊，立马就慌了，赶忙的对那老人道歉，并且把我的生辰八字告诉了老人。因为我母亲这个人呢是特别的迷信的，看着老人严肃地跟那掐算着，母亲就是越发紧张了。过了一会儿，老人算完了之后就问我母亲，你们村是不是有个小姑娘去年冬天在水塘里淹死了？母亲一听这个她都知道，对老人的话更是深信不疑了，赶忙地告诉了老人，去年呢童婆婆的孙女确实是淹死了，把水放干了之后都没找到尸体。老人听完又叹了气，这就对了，那个小姑娘现在要找替身呢，把水放干了都没找着尸体，这是她的怨气太重了。今年选的就是你家孩子，切记今年夏天千万别让这孩子靠近有水的地方，要不然这小家伙可就危险了。听完老人这话吧，母亲是一边道谢说记住了。那个老人要我母亲一定要看好了我，说完之后起身就要走。母亲本想呢要留了老人吃顿饭的，但是却被这个老人给拒绝了。看着老人走远，母亲严厉地告诉我，今年不准玩水了啊，等明年大点的再出去玩。母亲呢这是怕吓着我，也并没有告诉我说真正的原因是什么。就这样一转眼儿是过去了好几个月，到了清明节的晚上啊，我母亲在门外边的地上给长辈们烧纸，我呢在屋子里边的床上是迷迷糊糊的睡着了，而且我还做了个梦。我梦见呢，梦里边我跟小雪在村子里边的水塘的堤坝上玩。哎，这个小雪呢就是那个淹死的女孩，当时吧也不觉得害怕。我们看到这个堤坝上啊到处都是钱，那个时候也不知道什么是真钱什么是假钱，反正呢就是花花绿绿的一地的钱。我们开心的在那儿捡着，而就在这个时候平地一阵风把钱给吹跑了，就剩下一张很红的钱。我跟小雪当时都想要，结果呢我们俩就抢了起来了。毕竟我是男孩子嘛，最后他没抢过我，就在那儿哭说我呀抢了他的钱，他会来找我的。说完之后这小雪就不见了，我还到处的去找她呢，
可是怎么搅啊，都没人答应我。当时我就急哭了。母亲在门外边听着我的哭声之后，把我给叫醒，问我咋了。我把我做的这个梦告诉了母亲，母亲的脸色立刻就变了，叫来了父亲，让他多去买点烧纸回来，放在水塘边上给那小雪烧了，希望他以后不要再来找我。时间很快就过去了，转眼就到了夏天。母亲要我每天是寸步不离地跟着他，要不然就要揍我。看着别的小伙伴每天都能开开心心地在水里边玩呢，我真的是羡慕不已啊。那个时候我只觉得是母亲对我太严厉了，直到出事了以后才知道，其实母亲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我好。老话说得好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，这些个东西是真的躲不过去的。那是一个雾很大的早上，母亲洗好了衣服被子要到水塘边上去清洗。原来呢，要是我一个人待在家里边，但是后来我是央求着母亲带我去水边玩一会儿，并且保证我就在你的身边哪儿也不去。最终母亲还是心软着答应了我再去了，但是要在她看到的地方玩，不能跑得远。我一看母亲都答应了，那我是高兴得不得了啊，开心地跟着母亲跑到了水塘。一般的村子里边呢，用来储水的水塘边上都会有一条用来放水到下面农田里边的水沟，那个水沟不深，也就是七八十公分的样子吧。母亲觉得这么浅的这个水应该是没什么大事，就让我在那个水沟边上玩，不能跑到池塘旁边去。我当然是开心的拿出自己准备好的鱼竿了，就在那沟里边啊开始钓鱼。刚把线放下去，哎，还真就有了鱼咬钩了。拉着我自制的鱼竿，我就往放水出去的那个涵洞里边拉。当时也没想过呀，你说这个鱼它怎么能有那么大的力气呢？它拉着我一头就栽进了那个水沟里边，我的头刚好卡在了涵洞里。在水里边，我见到了我这辈子都忘不了的东西，那是一颗被水浸泡的发胀到变形的人头，刚好对着我。当时吓得我猛灌了好几口水，我的头卡在那涵洞里边又出不来，我只好拼命地在水里边弄出动静来，想让母亲听到之后过来救我。但是母亲就好像听不见似的，继续的呀在那聊着天。慢慢的，我的意识模糊了，隐隐约约的我听到了有人在喊母亲，哎，你们家小军掉水里了，快过来。然后就是母亲的哭声。再后来的事儿嘛，都是母亲告诉我的。他们把我从那涵洞里边拿出来的时候，我已经断了气儿了，脖子上边缠着我自己的鱼线，线的另一头在那颗人头的嘴里边。母亲说了，幸好袁医师那天来村子里边给别人打针，要不然的话我肯定就没了。至于小雪的尸体嘛，在涵洞里边被那鱼虾吃的呀，就剩下那颗头还是完整一些的。而我呢，回到家之后又是大病了一场。俗话说得好，信则有，不信则无。人呢，需要对某些事情有避讳，但是也要心存坦荡。防人之心不可无，但害人之心却千万不可有啊。温馨提示，工作再忙也别忘了买注彩票，买的是心情，有的是希望，碰的不仅仅是运气，更需要专业彩票预测师为您提供专业的购彩计划。拿起手机添加微信 XY0919000 XY0919000，让我们离西红柿首富更进一步。